60岁，钟楚红比林青霞好太多。5月22日，香港富商刘銮雄的现任妻子甘比在社交媒体平台里面晒出了一组合照，里面有他的小女儿和已经62岁的钟楚红。从照片里看，钟楚红穿着简单打扮休闲，甚至连妆都没有化，笑起来的时候眼角还有很多的皱纹。不过所有的一切都没有影响钟楚红出众的气质，甚至有很多人都感觉钟楚红年纪越大反而显得越好看了。当年和她能够并列香港美女的王祖贤和林青霞，现在的状态都已经远远不如她。钟楚红为何能够一直保持自己的状态呢？首先从钟楚红和林青霞二人之后的经历来看，林青霞在感情上面颇为不顺，和自己的初恋情人分手，又在悲伤欲绝的情况下嫁给了富商，两个人之间的关系看起来还较为和睦。可林青霞却连续2次走了鬼门关，为富豪生下了2个女儿。可钟楚红却是真正的嫁给了爱情，她的丈夫为了她甚至选择了一辈子丁克。从现实生活中也能够看得出来，生孩子的女人身体状况以及容貌上的变化的确要比没有生过孩子的女人更加明显一点。所以林青霞在生完孩子以后衰老的要比钟楚红厉害得多，再加上年纪上她本来就比钟楚红大上5岁，状态没有钟楚红好也就情有可原了。第二，林青霞和钟楚红二人属于完全不一样的女性。钟楚红年轻的时候就非常妩媚，而林青霞却有一些男生女相，所以年纪大了以后，钟楚红的优势反而变得越来越明显。因为阅历变多，所以她身上的女人味显得越来越重，反而是林青霞略微显得有些国字脸。再加上他们二人都是比较坦诚的性格，也很少有医美或者是做其他的手术，脸上的痕迹和赘肉下来以后，钟楚红会更占便宜一点，反而显得她越来越有美女的感觉了。第三，家庭生活的美满与幸福对人的影响非常大。钟楚红的老公虽然早亡，但是在生前的时候却将自己所有的爱都给了钟楚红，但林青霞的老公却并不是这样，对方是圈内知名的富豪，但之前也有着自己的家庭和孩子。这样一来，林青霞刚刚嫁过去就给其他人当了小妈，想必生活里面也有着不少鸡毛蒜皮的小事让她操心。这样一想，钟楚红前半生无忧无虑，后半生又能够过得如此潇洒，反而是林青霞人到中年才将所有的一切看清楚，显得有些疲惫，也是人之常情。各位网友，你们觉得呢？